赚了20万左右。你听说过六人游吗？早知道就收购他们了，收购他们了。这让我总觉得你说的话特别不靠谱，这么的夸张，这么的特别冗长。其实我们在座的都不想听。不是不是，我想说的是这个就是。孩子，听我的，不解释，我已不太感兴趣了。安全性高的，传辈儿的，那是您的事儿了。在台上的表现能打99分，但他所有的逻辑必须要成立。这是你不专业了，这是对客户的不尊重。好，朋友们，接下来让我们看一下今天第一位走上舞台的求职者他的面试关键信息。口气好大呀，海南第二的脱口秀演员，其实有另一副面孔，且有8块腹肌。陈一峰，你遇到对手了，你老是跟我们说你有这八块，现在八块还在吧？还有一块，还有一块，一整块是吧？还有一块，咱俩一样哈，一块，还有哦，还有一半，我听个还有一块啊。那这位有着8块腹肌的海南第二的脱口秀演员，其实有另一副面孔，会是什么样子呢？来吧，让我们掌声有请。哎哎，大老师大老师，还有一条，还哎，以上三条都是段子，我们被忽悠了。既然以上三条都是段子。带着这样的一个关键词儿，我们掌声欢迎这位求职者走上我们的舞台，欢迎他。薛卓奇，26岁，海南人，南昌大学旅游管理专业。大家好，我是薛卓奇。大家也看到了，说我是海南第二的脱口秀演员，我确实是。海南一共就只有2个脱口秀演员。我来自海南海口，毕业于南昌大学旅游管理专业。我是全网总粉丝80万的自媒体博主。我今天想来找新媒体和脱口秀相关的工作，请各位企业家多多关照我。好，欢迎你卓奇，来，请将报名表交给我。哎，谢谢。那个，我先动手了。你别害怕，面试应该是动口不动手，但是你看你手放下呀，有点紧张。你不要紧张，他怕你挠他。我怕你摸我肚子喽。看你有没有八块。能弹出音儿吗？有吗？不楞不楞不楞。真的有8块腹肌哎！哇，是肋骨吗？你确定是肋骨还是腹肌？货真价实，不是你太厉害了！你这个练了多长时间练出8块腹肌？天生的，没有练过。你唬谁呢？你哪个宝宝带着8块腹肌生下来的？有啊。谁呀？我。大伟老师，那你就不应该现在来到非你莫属了。你很早的时候就出现在总台央视10套《走进科学》，你就在那儿跟大家见面了。我是个比较自律的嘛，我高中的时候就很喜欢锻炼身体，做单杠啊，做俯卧撑啊，跑步啊，仰卧起坐，就每天都做，就每天都练。嗯，哎，陈一峰，你用了多长时间练出8块腹肌？当时你说，十个月，这一个月就可以练出来呀。这一个月就可以练出来呀。你牛，21天练出男性8块腹肌，你买这课了吗？这还能买到了吗？早知道我就买了。小伙子挺逗的。哎，咱们开玩笑，你刚才最后那一条加的呀，我这个面试我就有点情绪。你刚才说的那些都是段子，还是说你这第四条是个段子？我的人生都是段子。哎呦我的妈。